疫情爆发，家用快筛试剂现在是一剂难求，民众期盼快筛实名制也能够赶紧上路。指挥官陈时中就松口了，最快在五月初就会实施快筛实名制，每个人每次最多限购五支，每支的价格渴望压低在100块钱。因应国内快筛需求，有国产快筛试剂的业者也力拼要在四月底稳定的产出每天40万剂的快筛数量。而业者除了加入政府征用行列，就连在各大通路贩售的快筛试剂价格也要做3阶段的降价，希望能够为台湾防疫尽一份心力。本土确诊数攀升，民众抢买快筛试剂，不少地方大缺货，只盼快筛实名制快点上路。指挥官陈时中松口，最快五月初就会开始实施，每人每次最多限购5支，每支价格渴望压低在100元。国产和进口业者都会加入征用行列，到时候不止快筛实名制的管道可以购买，各大通路自由买卖还是会维持。有国产快筛试剂的业者也推出3阶段降价，从这个月25号开始，每剂降到230元，到5月5号还会降到每剂200元，5月25号更是每剂200元油照。已经公告第一次的调降方案，未来也不排除第二次再降。为台湾防疫注入心力，国产快筛试剂业者调降价格也拉高产能，未来目标要达到月产能3000万剂，同时提升快筛精准度。市面上所使用到我们公司的快筛已经是第5代的，从这一次的基隆的爱心普筛，那可以证明说它现在的伪阳性呢只有0.3%，它的性能呢已经是跟比 PCR 的性能来得好。拼降价和提升产能，期望能齐心抗疫，度过疫情考验。记者宋道。